接下来我们要来讲安装的部分。安装的话，我们现在目前后楼梯，我们不建议您买回去是自行 DIY 的安装。那我们会建议你呢，你可以找你信任的修配厂去做安装。那安装的部分，我们会你看到桌上这些会是我们车体原本拆下来的配件，还有一些小零件。这边安装楼梯之前，保险杆的装饰盖需要先开一个孔，影片里面会有相对位置给你们看。然后它在外观的话，它是看不到任何的开孔的样子。步骤，先把滑块放在车顶架，那因为我们有这个侧边杖，所以我们已经是预放好了哦，这个梯形的。然后第二个步骤就是楼梯本体与这个灯壳哦，需要两个人一起来放置。然后楼梯请一个人扶着，然后再来是放这个电灯。那因为要这样的原因是下面的。要把它固定进去，来，我们侧面看一下，楼梯下座要固定到背面，然后这里比较困难，所以这一关要两个人。完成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就是三明治把它夹在一起了，尾灯，还有下座的固定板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安装车顶架上面的固定。好，现在就是把尾灯的螺丝锁回去，不要锁紧。哦，夹了就好啊。总共是几只？四只。三只。哦，三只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们十号梯形要锁的那个洞哦，所以记得像影片说的，你要先预先挖好一下，然后把下面两只 M 十的螺丝固定即可。在楼梯组装固定之前，你需要去确认你的尾门会不会去打到后楼梯。那如果后楼梯会打到的话，你再调整后楼梯的位置即可。好，那上面调整好，我们不会打到之后，装饰盖我们就可以把它扣回去了。上盖也是一样，把它扣回去即可。一样把这个装饰盖都一一固定回原厂的状态即可。